太阳开始西沉了，午后的阳光探了进来，让地面上的污渍看起来十分清楚，也将魏无羡微微发颤的身体照得清晰可见。蓝忘机感觉心脏像是被什么揪住了，一股热流从心头涌了出来，蔓延到全身。他匆忙过去，想要把魏无羡扶起来，但手一碰到魏无羡，魏无羡的身体就猛地颤了一下，就像是处于自我保护机制，使劲一把推开了他。蓝忘机往后退了一步，紧接着他看到魏无羡满眼惊恐，他从来没有在魏无羡眼中见过这样的神情，来自眼眸深处的源源不断的恐惧让他心头猛地一颤。看到是他后，魏无羡像是懵了一下，恐惧的源头像是被掐断，在清澈的眼睛里凝固了。魏无羡的反应让蓝忘机迟迟不敢上前，只好站在原地紧紧盯着魏无羡看。阳光穿过了他的身体，他的影子有一半落到了魏无羡身上，直到魏无羡眼中恐惧的神色缓慢的落幕了，蓝忘机才敢慢慢上前蹲下来与魏无羡平视。蓝忘机的目光刚落进魏无羡的眼睛里，魏无羡的眼睛就开始起雾了。蓝忘机注意到魏无羡的头发被弄乱了，原本总在风中神采飞扬晃动的那几根也耷拉下去了，额头上沁出了密密麻麻的薄汗，把额前的碎发沾湿了，下巴的地方是一片触目惊心的红色，还沾染了一些灰色的脏兮兮的东西，仔细看的话像是两道指印。蓝忘机悄无声息地捏紧了拳头，太用力了，捏得指关节泛白，发出了一声清脆的响声。魏无羡一直看着蓝忘机，眼里的雾越起越大了，温暖明亮的阳光落在他的身上，让他看上去像是一颗马上就要碎掉的宝石。许是太久没有开口说话，蓝忘机开口时声音莫名的哑了，他们只勉强吐出两个字，又顿住了，说不出一句完整的话。魏无羡也不说话，一直沉默地看着蓝忘机，闻到了很久都没有闻到过的来自蓝忘机身上的好闻的让人心安的味道。魏无羡觉得自己长大了就不能哭了，但是现在却又很想很想哭，于是眼里的雾慢慢酝酿成了泪水，蓄在眼眶里面打转，他就不是很看得清楚蓝忘机的脸了，原来他还没有长大。魏无羡心想，他们。蓝忘机尝试着再次组织语言，这回成功了，但又很像是问了一句废话，他们欺负你了。魏无羡默了默，像是在思考，接着他摇了摇头，眼泪就从眼眶里滚落了下来。蓝忘机的呼吸蓦地滞住了，他永远记得这一刻的感觉，如果非要形容，那就是他受伤了，鲜血还在往外冒，魏无羡的眼泪就像是盐，分毫不差的全部落在了他的伤口上。他看着眼泪从魏无羡的眼睛里一颗接着一颗落下来，被阳光折射出了晶莹的光芒。蓝忘机方寸大乱，不知道怎么办才好，只能默默伸手帮魏无羡擦眼泪。但魏无羡把脸偏到了一旁，很无情地说，不要你管。蓝忘机只好停下动作，魏无羡自己从地上爬了起来，打开水龙头洗手洗脸以及胳膊，想要把温潮碰过的地方都洗干净。蓝忘机站在魏无羡身手，默默看着这一切。在魏无羡冲洗胳膊的时候，发现魏无羡的胳膊上也有一条红色的印子，像是被指甲抓的，应该是被抓破了，因为魏无羡一碰到水就很快地缩了回去，忍了忍又要去碰水，看上去很疼的样子。他知道魏无羡很怕疼的，以前哪里不小心磕了碰了都会拧着眉头喊好疼，一定要他亲一下，但是这样处理伤口不是办法。蓝忘机把魏无羡领去了医务室，医务室离操场距离不远，在这一方面魏无羡倒是很听话，乖乖跟着蓝忘机走了，但是路上却没有说话，沉默着不知道在想着什么。到了医务室门口，魏无羡不让蓝忘机跟着一起了，
催促着蓝忘机赶紧回去，等会下课的时候老师要点名的。蓝忘机不放心地看着魏无羡，没有要走的意思。阳光把两个人的影子叠在了一起，魏无羡低头看了一会，还是坚持要把蓝忘机赶走。蓝忘机摸不清魏无羡现在对他的态度，但不想让魏无羡讨厌，只好妥协着离开了。回去后，蓝忘机看到温潮还有几个人围着体育老师在说什么，体育老师皱着眉头，一脸严肃。蓝忘机冷冷地盯着温潮的背影看了片刻。临近下课前，魏无羡匆匆忙忙跑回来了，气还没喘均，就被体育老师叫到了树荫下。温潮他们依旧站在边上，见魏无羡过来，温潮露出一脸惶恐的表情，往体育老师身后缩了缩。体育老师把温潮拎出来，说道，现在我在这里，他不敢欺负你，别怕，站好。就凭这一句话，魏无羡已经猜到发生了什么事情了，但他的后脑勺还在隐隐作用，这让他很不想思考这些，只苍白地说，老师，我没有欺负温潮，老师他说谎。温潮立刻大声地喊，引得不远处的同学都往那边看。温潮说完，拽着体育老师的衣服往后退了一步，抹了一下眼睛，好像魏无羡真的是个恶人似的。体育老师似乎被温潮这感天动地的演技给打动了，怜爱地摸了一下温潮的脑袋。魏无羡有点生气了，没想到温潮竟然还倒打一耙。体育老师看着魏无羡很严肃地说，魏无羡同学，你是不是推了温潮同学？这些同学都看见了，可以作证，不要和老师说谎，要做诚实的好学生。他的确是推了温潮一下，这一点没有办法辩驳，他只好承认，是欺负同学是不对的行为，就算温潮今天的表现超过了你，你也应该努力学习争取超过他，而不是欺负同学。体育老师赶紧抓住机会进行思想教育。这时他忽然注意到魏无羡红肿的下巴，问了句，下巴怎么了？魏无羡刚要开口，温潮竟然抽抽搭搭地哭了起来，旁边几个同学立刻围上去安慰温潮，场面顿时混乱了起来。体育老师也先把目光放在了温潮身上，没有再继续关心魏无羡的情况。片刻，温潮终于止住了哭声，下课铃声在这时响了起来，同学们都自觉排好了队。体育老师让魏无羡给温潮道个歉，魏无羡不肯。体育老师一副头疼的样子，尝试着跟魏无羡讲道理，大家都在等着呢，每个人耽误一分钟，这么多人得浪费多少分钟，对不对？高年级的学生已经散开了，大部分回了教室，有几个八卦的或者认识魏无羡的留了下来想打探情况，被叫了回去，剩下等待的同学发出了一些抱怨的声音。这时温潮很善解人意地说，不用了，就大步流星地回了队列。